一首八四五战歌送给你们，喜欢的欢迎转发评论。世间万事奉天起，再次提起手中笔，狼妖光辉映龙起，盛世万代何人比，一颗星星落凡尘，这次星星谁成神，这次走进又将闻说世间万物皆沉沦。八四五他在闪耀，山崩地裂海咆哮，跟随脚步跟随曲调，万人凯歌在嚎叫，只要你天佑还在，又将军武不会败，世间一切还对面说征服又将军气概，手持浮尘扫明月，一言讨平这六界，万家灯火永不灭，说凡人只能在惊奇，祖国玉帝别怕袭，记住背后有不离，愿意与你相伴天黑，愿你去把落日归，为你披甲再出征，此生效命与地雷，地雷犹如下山虎，世间凡人只目睹，如若此生不想吃苦，任鬼地雷八四五，我们老大李天佑说统帅三军走一走。好，就喊到这。